朋友们，今天再不挑战了，今天吃一个经典的灵魂之子交给的羊驼。来，先打点蒜末。好久没有吃这种的羊驼了，天天都是挑战的。今天吃个原味的、经典的。蒜末打碎，高丽头。再倒上老马家的满口香椒盐，再倒上烫烫的菜籽油，再来点醋，制作好了。羊驼依旧是烫烫的，刚出锅的，好烫呀！来吧，兄弟们，搅拌均匀，灵魂之子加点，感觉这个火候大了一点，油温高了一点，都感觉变黑了，好久没吃了。好久没吃了，有点烫呀。眼睛，脆骨，下期想看我挑战啥，打出来。